我原本是个兢兢业业的孔游 NPC， 干的最出格的事就是跟玩家搞暧昧，直到一朝更新，通知，红名 NPC 厉鬼林婉身上携带本服唯一且不可复制的特殊道具，请大家努力争夺哟。与此同时，我身上鬼气尽散，重新变成了人，还没来得及不知所措，搞了好几个月的暧昧对象，就秒速把我送上了悬赏榜首。我逃跑未遂，一波滑跪求死，他却要拽着我拜堂成婚。你好，老板，换剧本是要加钱的。做 NPC 很无聊，但做灵异游戏的 NPC 还是比到别的游戏就业要强些。尤其是当你有着全游戏独一无二的炫酷人设时，我的人设就很牛掰。表面上看我只是个女鬼，但我无法被杀死，武器还是一把大半个人高的电锯，挥起来嘎嘎拉风。作为全服最出名的景点之一，我要做的就是在一个个玩家专门进本跟我合照时，把他们砍得七零八落。嗨，毕竟是灵异游戏，我们的服务宗旨就是草菅人命，手下无情。游戏越来越火，我也越来越忙，每天都要砍人砍个70-80回，甚至周末的时候要砍个上百回。重复机械作业的后果就是我渐渐懈怠下来，砍人也不再像以前那么卖力，而是一有人进本就点开电子屏，稍微砍几下，看他们血条见底就算了。什么飘在尸体上狂笑，什么一边舞动电锯一边念台词，那都是另外的价钱。才不是因为我觉得自己以前的中二行为丢人，才不是。言归正传，我波澜不惊的 NPC 生涯中唯一的调剂就是欣赏玩家们精致的捏脸。其中有一张我最喜欢的，属于一个经常来找砍的玩家。那家伙在我手底下能撑住的时间，在全服排行榜都能排进前3，名字也是中二的黑云压城，却长了一张清纯可人的娃娃脸，圆眼睛长睫毛，眨巴起来比隔壁副本里的猫妖还动人3分。虽然这脸也不一定是本体数据，不过我们做 NPC 的都有一颗包容的心，不管玩家是本身就长这样，还是自己捏成这样，都可以一视同仁的接受，反正也不会有机会看到线下的他们。而且古话说得好，娃娃脸年下是世界的瑰宝。虽然不知道黑云压城具体有多大，但我可是在设定里不知道活了多少年的超额年上，土地公跟我比大概都算年下。且黑云压城不光脸长得合我胃口，性格也格外讨喜。他又乖又软，每次被我砍翻之后，坐在地上喝药水时，都会跟我说些日常趣事，就算得不到回应，也会一直讲个不停。到了后来，还开始给我留礼物。几次我都想开口告诉他，我根本不是那有好感度系统的 NPC， 资本主义的光辉是辐射不到我的。但真到下手砍他时，还是越来越轻，几乎次次做到一句毙命，不搞那些血呼刺啦的迹象画面。虽然我也知道这不过就是个全息网游而已，他们舱内的疼痛度都有安全阈值测量，但该心疼还是会心疼的嘛。我摸着自己根本没有心脏的胸膛，有点想念这2天没来的黑云压城。喂，你到底想跟我聊什么呀？在黑云压城又一次被我砍倒之后，我发出了这样的疑问。黑云压城一抹脸上的血，灌了2瓶药水，利索地从地上爬起来。婉婉，你终于跟我说话了。果然没错，他的声音越来越小，后面的话语我没有听清，不过无非也就是夸我高智能呗。这种话我都听倦了。我叹悠了口气，飘得更高了一点。小哥，清醒点。就算我是高智能 NPC 又怎么样呢？我不过是一段数据罢了，你这样可没意思啊。黑云压城条件反射地抬头看我，结果脸刷的一下就红透了。他猛地低下头，连着后退几步，捂着脸不动了。他可能以为我走光了，我后知后觉地意识到这一点，但我根本没有腿爷，我整个下半身都是透明的。天哪，他真可爱！我忍不住捂住了自己根本不跳的心脏。现在有自我意识的人工智能是有人权的，还能免费申请仿生身体呢。从我找他搭话那天起，黑云压城把这句话跟我重复了无数遍。事实确实如他所说，但出去做人哪有我在游戏里面快活呢？我全当没听见，避开那双亮闪闪的眼睛，生硬地岔开话题。可别说这没有用的，你还想跟我聊些啥？快说，再不说下一队人就要来了。黑云压城一愣，看着像只被绳索套住的呆兔子。我不由得有那么一瞬间怀疑这小傻子压根不是想跟我聊天，而是特意来搞政策推广的。在我疑惑眼神的威压下，黑云压城挠着头憋出一句傻话：你不是厉鬼吗？为什么看起来没什么怨气的样子？我翻了个白眼，无语地打量了他一圈。你小子一看就还是学生吧？我告诉你，晚上12点多才爬上来玩游戏的那批人怨气比我重多了，哪个都比我像鬼。跟他们一比，我工资虽然不高，但工作内容还算解压，干嘛天天弄得自己一身怨气？黑云压城好像很不满被我当作小孩，努力点了点脚，又察觉到自己这样做幼稚得很，故作掩饰地挪了一步，重新站直。行了快走吧，别在这给我添乱，下一批开团的就要来了。我摆摆手，示意黑云压城赶紧退出副本，没想到他不依不饶兔地粘上来，别呀，再让我留一会吧。啊，粘人小狗真的很可爱，但是做人不能得寸进尺。我露出一个狰狞的笑容，重新抄起了电锯，那上面还沾着黑云压城的血，此刻开起来雪花四溅，格外骇人。黑云压城向我走来的脚步顿住了，
他可怜巴巴地瞅了我2眼，我发誓我在他身后看到了耷拉下来的尾巴，身影逐渐变得透明。我知道他老实地退出副本了，悠悠转身取下挂在墙上的抹布，一点一点擦着电锯上的血。呸！破游戏，连个自动刷新都不愿意给我做，还要我自己擦武器。擦着擦着，我眼尾突然瞄到地上端端正正摆了个小包袱，什么东西？不会是黑云压成道具忘拿了吧？我飘过去把那东西捡起来，包袱里面放着一只凤钗，我认得这只钗，这是新出的外观，只加颜值不加属性，还贵得要死。出的当天就在论坛上被玩家们骂到半夜，被金钱的光辉普照还是很开心的嘛。我忍不住眉眼弯弯地笑起来。当晚，我带着那只钗去隔壁妖山晃了一圈，一路上小妖怪们的欢呼声极大程度上满足了我的虚荣心，炫耀的感觉真爽。妖山的孔雀精是我的老朋友，他视线锁定在我头上，围着我转了2圈，仔细观察。行啊，林婉，你工资都高到这个地步了，当红 NPC 就是不一样啊。我微微一笑，对这点阴阳怪气予以反击。老孔，这么久不见，你的声带还是跟脸那么不匹配。孔识此妖一生中最大的痛苦就是他的帅脸被配了个搞笑音。果不其然，他一听我提这个就垮下了脸，看起来好像下一秒就要把我扫地出门。我比了个暂停战斗的手势，抛出他想听的八卦，不是我自己买的，是一个叫黑云压城的玩家送我的。狗东西，倒也不至于这个表情吧？孔识故意做着怪相，嘴撇的人中都变长了。我突然感觉有些手痒，只可惜技能还在读条就被孔识打断了。唉，可别打妖啊！我这张脸可是妖山的招牌。我翻了个白眼，默默又把手放了下去。没关系，这账我先记着，总有一天要你还的。不过黑云压城这个名字听着有点耳熟啊。孔识摸着下巴，我记得有开了灵智的孩子来跟我哭诉过，说他可凶了。开什么灵智？我翻了个白眼，孔识又在为他的设定发癫。那叫 AI 产生了自我好吗？咱能不能科学一点，别成天搞你那个玄幻人设。我条件反射的吐槽完又觉得不对，等等，你刚才说什么？黑云压城凶？我觉得我的口气里带上了显而易见的不可置信。你们妖山这一代的孩子是不是素质不行啊？他那个软乎乎的脾气都嫌凶。孔识的眼神让我意识到了一些事情，我们俩陷入了一阵并不尴尬的沉默。他倒了一杯茶递到我手里。林婉，咱们认识这么多年了，我也不跟你兜弯子，只有一句话要告诫你，别说了。我心里已经知道他想跟我讲什么。孔识不理会我的抗拒，自顾自接着说下去，你得记住，像我们这种特殊游戏的 NPC， 就算真的申请到现实生活中的身体，也几乎不可能适应外面的社会，你要想清楚。我当然清楚，我住的洞窟里什么也没有，平时无聊时我就只能在互联网上窜来窜去，这样的新闻我一篇也没少读。没事，我有分寸。我一口喝进那杯茶，把杯子撂到孔识怀里，默默往外飘去，留给孔识一个应该不算寂寥的背影。第二天洗漱时，我纠结了一下，还是带上了那只凤钗，难得的把我披散一倍的头发梳成简单的发髻。只可惜一上班那只钗就溅满了血。趁着玩家减少的午饭时间，我沉默地把它拔下来，用水洗了2遍。那华美的羽毛缝里沾满了血污，泡了很久才去掉。我最后端详了一遍那只仿佛美丽化身的凤钗，把它收回了小盒子里。嗨，早有预料，我这种 NPC 怎么能带这些东西呢？日子还是一天天地过。没几天，黑云压城又来了。他的视线在我头发上转了2圈，眼神很明显的灰暗下去，整个人生出一种和往日不同的阴沉感。我张了张口，却又觉得没什么可解释的，只能沉默着提起了电锯。砍黑云压城的效率一如既往高效而简洁。我欣赏着他那张正戳我心口的漂亮脸蛋，有些心不在焉的随口扯皮，你看起来年纪也太小了，不会是未成年吧？我们这个游戏是不允许未成年登录的，你不会是偷了爸爸的身份证来注册的吧？黑云压城因为失血而惨白的小脸瞬间涨红了。我成年了，我上大4。刚才微妙的气氛一扫而空，我心里松快下来，仔细观察了一下他红润的脸色，又抬头看了一眼他突然回升的血条，陷入思索，原来被气到还可以短暂使玩家血条回升吗？这是 bug 吧？回头得提交一下。黑云压城熟练地坐在地上干药水，硬是把那小绿瓶子喝出了二锅头的气势。我看了看自己半透明的腿，理智的没有选择坐在地上跟他聊天，而是飘到角落去给我的电锯充电了。唉，什么时候本高贵厉鬼才能拥有不用充电的核能小电锯呢？在我没注意到的时候，黑云压城已经默默凑到我身后，伸着头看我动作，然后问出了一句让我想把他嘴缝上的屁话：姐姐，你的电锯原来是充电的吗？我拼命克制自己再砍他一次的冲动，心中默念忍自觉，这是客户，这是客户，这是客户，等下次他送上门再报复也不迟。是啊，我灵光乍现，转头一把勾住了黑云压城的脖子。黑云，打个商量，你现在截个图，出去就找官方投诉这个 bug。
说这破洞窟有充电插座不合理，要他们整改，下次我让别的 boss 给你报点好装备，咱们互利共赢。太机智了，这是何等机智的办法，真不愧是我。黑云压城低着头，好像在权衡利弊，整得我都愧疚了，有种拐带三好少年走上不归路的错觉。我飘得低了一点，想看看黑云压城的表情。他在偷笑，他是在笑，没错吧？我一瞬间同时怀疑了我的脑子和我的眼睛，狠狠一巴掌拍在了他头上。你想什么玩意儿呢？黑云压城眼神幽怨地捂住头，喃喃道：“你刚刚叫我名字了。”我突然感觉脸上有点热，借着抬头看到计时的功夫缓了缓，行了，退出吧，马上副本要重开了，别忘记提交 bug。等他走后，我又是那个冷酷无情的厉鬼啊！不能做逗逼的日子真的好难熬，我就不该相信这个狗游戏有什么节操。估计是上次黑云压城的投诉确实引起了重视，我的武器很快就被返场重修了。然而我送去的是小电锯，官方还回来的是大镰刀，上面还附信一封。怎么样，这下是不是不用充电了呢？可想而知，那几天我的脾气都十分暴躁。撞枪口上的玩家们纷纷在论坛里吐槽我更新之后变得越发穷凶极恶，抡起镰刀的模样简直犹如夜叉，截图可指全城小儿液体。风评受害的我 fine， 那真的不是我穷凶极恶，是镰刀太难用了好吗？我是女鬼，又不是死神啊！自从换上这破玩意，我砍人的效率就低了2成不止，每天都在加班加点的处理玩家。心情愈发恶劣的我恶向胆边生，撂挑子不干了。没想到对官方积怨已久的不止我一个，我这是一旦投下激起千层浪，很快就陆陆续续有好几个副本响应了我的罢工行动，联名对狗官方提出改善待遇的要求。论坛上面的玩家讨论分区一下子热闹了许多，我穷凶极恶的风评很快就被 NPC 大罢工事件掩盖了。很好，这个效果我很满意。游戏官方大概是迫于压力，很快宣布了要停服整改3天的消息。我和其他 NPC 们乐得享受这个难得的假期，合资在风景如画的仙书岛办了一次 party， 大醉了3天3夜。第4天清晨，醉醺醺飘回洞窟的我还没沾到床，就听到了一阵清脆的铃声。哦，应该是更新的提示音。我有点迷迷糊糊的想，奇怪，以前这种停服更新的提示音是不针对我们 NPC 出现的呀。我有些摸不着头脑，因为91混沌的头脑只是不停催着我赶紧睡觉。叮咚，请厉鬼林婉及时查看自己的更新内容哦。这突如其来的声音吓得我怀里的酒坛子都砸在了地上。啊，仙子妹妹给我的青梅酒，不对，她刚刚说什么来着？又有针对我的更新？不可能吧，我连武器都才更新过，有什么值得更新的地方啊？我环顾四周，没在洞窟里发现什么信件，一时之间有点怀疑自己是不是酒精中毒出现幻觉了。等等，为什么我眼前闪着一点阴的红光啊？不会真的是幻觉吧？还不如是幻觉算了。那个红光竟然是更新提示，狗官方把它挂在了我脑门上。我费劲巴拉的努力昂高头去看那行字，通知通知，红名 NPC 厉鬼林婉身上携带本服唯一且不可复制的特殊道具，请大家努力争夺哟。我一字一顿地念着这次的更新内容，脸色越来越难看。这是报复吗？这绝对是报复吧？难道就是因为我组织了罢工？不至于吧？就因为这种破事？我感到一阵头晕眼花，脚下趔趄。等等，脚下？不会吧？我有些绝望地低下头，发现自己真的实打实站在了地上。天神啊，我为什么会有脚？眼前这双腿绝对不是幻觉，我迟疑地蹦跶了几下，非常切实地感受到了这是一双能使用的腿。我自从上岗以来就一直是飘来飘去的，怎么升个级还能把我的设定生变了？我咽了一口唾沫，缓缓召唤出我的电子屏，姓名林婉，性别女，种族人类。我的视线死死锁定在这2个字上，头一次觉得我真的是个怨气冲天的厉鬼。自那次停服更新结束之后，我就开始了鬼鬼祟祟的逃亡生活。这该死的游戏官方，要不是他们做事太绝，我也不会沦落到这个地步。还有黑云压城那个该死的小子，表面上多乖巧的学生仔啊，背地里更新第2天就开始在论坛上悬赏我。可恶，肯定是看中了我身上那个独一无二，但是连我自己都不知道是啥的道具。我越想越觉得气得牙痒痒。只是现在失去了技能、小电锯，还有不死种族的我，要去找氪金玩家黑云压城硬刚，简直就像后厨里咩咩叫的小羊主动跳到厨师刀下一样愚蠢。我愤怒地夹了一筷子羊肉，恨恨咬下。然而现在与普通人类别无二致的我，却被筷子硌得一阵牙酸。这什么人间疾苦！正当我捂着腮帮自怨自艾时，却突然从旁边一桌玩家嘴里听到了自己的名字。我默不作声地拉上了罩帽，悄悄斜了斜身体，打算偷听他们说话。哎，亲爱的们，你们最近见到过林婉吗？林婉？哪个林婉？那个女鬼？就是她。那个看起来最壮的汉子叹了口气，掏出一个化妆镜，开始描眉毛。我不是有个妹妹吗？她刚满18岁，想去找林婉合照，结果正好赶上这出。现在天天在家闹腾，真是要命。
我看着眼前满脸横肉的大汉头上飘着的个人 ID， 嫣然一笑，又看了看他个人信息上的女，默默放下了筷子。救命！靓女怎么会捏这种诡异的脸啊？大姐头，不行你就去问问黑云呗。那小子不是找林婉找疯了吗？手里指不定就有线索。嫣然一笑，翻了个白眼，撇撇嘴，那小子把林婉当赛博老婆，就算他能找到，也不会放林婉出来跟我妹合照啊。我如遭雷击，西巴，我说这小子怎么3天2头跑来找砍？感情他在我这2个愿望一次满足，一边推着灵异游戏的副本记录，一边享受攻略游戏的快乐人生。但我只能拿到1份工资啊。我数了数自己租完小旅馆之后就紧紧巴巴的小金库，由衷的生出了和厉鬼相匹配的怨气。筹钱也没有办法，我既不能像玩家们一样领任务攒钱，也不能去集市摆摊，就算做论坛上的悬赏也……等等，论坛上的悬赏，我火速调出了电子屏，准备巴拉巴拉黑云压城给我开的悬赏帖，竟然根本不用扒拉，这家伙竟然又追加了几笔大额悬赏，生生把帖子顶成了大热门，红彤彤飘在论坛首页。我一边落泪哀叹我的鬼声，一边默默把罩帽压得更严实了一点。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？我暗戳戳地开了个小号，跟黑云压城私聊。你好，礼貌一敲。林婉太厉害了，我打不过，只提供线索可以拿赏金吗？黑云压城回复得很快。我盯着电子屏上斩钉截铁的一个能字，心满意足地编造了一段厉鬼林婉最近在桃花林附近出没的假消息。桃花林离这个小旅馆远得很，到时候我去浅浅晃上一圈，跟黑云压城打个照面我就跑。计划完美。我已经在桃花林坐了大半天了，这小树林真的好冷。黑云压城怎么还不来？我哀怨地蹲在树底下，就着那一看就有毒的鲜艳蘑菇。早在半个小时前我就想回去算了，但一想到那丰厚的悬赏，我就怎么也迈不开腿。一定都是官方的错，是他们给了我一双会为金钱屈膝的腿。咦，桃花林里好像不光回荡着我骂官方的声音。我悄悄窜上了桃树顶，刚探出个头，就看到桃花林外密密麻麻的人群。救命啊！黑云压城这是整了个军团来超度我吗？我搂着自己空空如也的小包袱，内心无比绝望。或许真的是急中生智，我突然想起了昨天在饭馆里面隔壁桌的那位大汉，而不是女侠。NPC 的电子屏好像是有查阅记录的，我赶紧靠出电子屏，从中扒出嫣然一笑的账号，火速给他敲了个私信。我在，我跟你妹妹合照，你有没有能瞬间移动的道具？赶紧给我一个。对面秒回了我几排问号，沉默片刻之后，一个短短的物品赠送链接传了过来。谢谢大自然化掉女侠大人的恩赐。我捧着瞬间移动的道具，眼含热泪，有退路在手，啥也不怕。我大摇大摆地走出桃花林，用大镰刀砍翻了几个离我比较近的倒霉蛋，然后嚣张地对黑云压城比了个中指。既想要老娘身上的道具，还想要老娘的人，你什么身份啊？怎么全天下好事都得落到你家呀？完成这一系列丝滑操作，我果断激活道具，当着黑云压城的面美美跑路，完美！我长出了一口气，一屁股坐在床上。哎，这样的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四处躲躲藏藏，还没有钱花。要不今天下午去见那位女侠的时候，让她帮忙给狗官方提意见。我说的话狗官方不听，玩家说的话他总该听了吧？怀揣着这样的心态，下午我跑去跟嫣然一笑见面的时候，态度格外良好。你好，你就是跟我联系的女侠嫣然一笑吧？我看着嫣然一笑几天不见，仿佛更加健壮的手臂，艰难地握住了她的手。她一言不发地打量了我几眼，将信将疑地往我身旁凑了些，低声问：你真是林婉啊？如假包换，童叟无欺。我拍着胸脯，悄悄把罩帽掀开一个小缝，不信你看我的脸，你们总该都认得吧？你要是还不信的话，我也可以把镰刀掏出来给你看看。只不过这儿人多眼杂，我们得找个僻静点的地方。嫣然一笑，仿佛松了口气，扬起一个阳光但狰狞的微笑。好吧，我妹妹就在附近的一个帮派点等，我带你去。大好人，要不回头就选这个嫣然一笑作为我的长期合作商吧，让他帮我跟客户牵线，专门找那种想跟我打卡的新人用户，费用3-7分也应该够我生活了吧。等攒够了钱，我就搬去仙书岛盖房子，每天跟美女仙子们待在一起。啊，美好的生活仿佛就在前方了。我真傻，真的。我单知道刚成年的小妖精们下山会被坏男人和坏女人骗，没想到我这个不知道活了多久的女鬼也会上当。好你个嫣然一笑，两头都赚是吧？既拿合照又拿悬赏。我哀怨地瞅着一旁神色尴尬的嫣然一笑，又臊眉搭眼地瞥了一下脸色不太好看的黑云压城，心里哀嚎不休，表面风平浪静。嗨，行了，照片也拍了，没什么事我就先慢着。你还真别说，黑云压城这个小崽子平时白白净净乖乖巧巧的，黑下脸还真挺吓人。我默默停下脚步，盯着地板的纹路垂死挣扎。其实我不是林婉，我只是捏脸捏得比较像她。我要是林婉，我怎么可能有腿呢？是吧？我应该飘着走才对。嫣然一笑路过我身边，向我投来一个充斥着同情的眼神，默默朝外走去。
我极度又怨恨地看着这个胆敢卖我的坏女人，在心里给她狠狠记了一笔。可能是在心里写记仇本写得太投入，以至于我都忘了另一把悬在我头上的大刀。直到黑云压城的脸突然闪现在我面前，我被吓得像一个第一次看到南方蟑螂的北方人，尖叫着窜出去好几米。小伙子，咱有话好说，我怎么着也一把年纪了，倒也不必对老年人动手，传统美德教育你尊秃老爱幼。他竟然捂住了我的嘴，有些粗糙的大掌牢牢摁在我后颈处，像是特意禁锢我的枷锁。我有那么吵吗？虽然我的本性和平时演出来的人设是有那么一丝丝不同，但也不必这么对我吧。就这，嫣然一笑，还说他喜欢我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努力忽略心里的酸涩，睁大眼睛试图营造出楚楚可怜的氛围，渴望这一招能激发黑云压城这个黑心小子的良心。黑云压城并没有如我所想的那么轻轻松开手，而是狰狞一笑。虽然那张娃娃脸一点也不可怕，但我还是有点可耻的腿软了。好想应，但太丢人了，应不出来。姐姐不是说你不可能有腿吗？黑云压城猛地俯下身凑近了我，你的腿是我给你设计的，不喜欢吗？离得实在太近了，他呼吸间的热气都能扑在我脸上。我能感觉到自己的脸颊变得滚烫，连直视他的脸都让我心绪不宁，眼神不自觉地往下落，正巧他微微滚动的喉结落进我眼里。不行，这个氛围我受不了。林婉，快别沉迷美色了，赶紧思考。黑云压城刚刚说了什么来着？我的腿是他设计的。我瞪圆了眼睛，那点心虚一瞬间消失无踪，一把挥开了他的手。是你是官方的工作人员？你不是大学生吗？那是骗你的。黑云压城眼神在他刚刚捂我嘴的手心游离一阵，我忍不住退了一步，感觉像脱了棉花一样干涩难言。婉婉不是喜欢年下吗？所以我就装了一下。好家伙，这是聊爆了，所以彻底摆烂了，连姐姐都不叫了。我不太高兴，但还记得眼下他为刀俎，我为鱼肉的现况，所以乖乖咽下了脏话，慢慢吐出了一口长气，囫囵丢下满心的羞耻和恼怒，往前蹭了一步。那你能把活动取消吗？黑云压城双手环胸，好一个标准防卫心态的外在表现，轻嗤一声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不能。那还能怎么办？引颈就戮吧。我心一横，往前一大步，梗着脖子嘱咐黑云压城，最好照着这看，别整那些虚的。我怕疼，你得找个好使的家伙，实在不行，我把我的镰刀给你。我的声音越来越小，因为黑云压城脸也越来越黑。想怎样啊？我这送上门了也不满意，总不会是还想在我死前弄什么花活吧？我或许不是个女鬼，而是个预言家。黑云压城竟然真的想整花活。那天我被逮住之后，黑云压城烧了几个大型烟花道具，通告全服他要和我结婚。我一边欣赏着亮得让人眼疼的烟花，一边在心里感慨，有钱人就是不一样，杀之前还要最后满足一下他把我当赛博老婆的心愿。没想到我死到临头还要遭此大难。仙书岛上的仙子姐妹们可都告诉过我了，这个世界上最苦的事就是结婚，而我不仅仅要结婚，还很有可能当天就变冥婚。我忍不住胡思乱想，像我这样以前不会死又没有刷新点的 NPC， 不知道死了以后还能不能像别的 NPC 一样复活。万一复活不了，我的遗产可咋整？虽说我身上一穷二白，但好歹还有个不动产。山上那个洞窟面积可不小，山脚下还有集市，隔壁就是遍地美人的妖山，怎么想也是个实实在在的好地方。啊，不行了，越想越伤心，要阴出来了。正当我在屋里暗自垂泪的时候，黑云压城推开门走了进来。这小子自从身份自爆之后就完全不装了，形象完美契合了妖山小妖怪们嘴里心狠手辣的恶毒男。真的要和这家伙结婚吗？婉婉怎么一直在屋里待着不出来？我几乎想在虚空中画出一个问号。黑云压城问这话是认真的吗？他不是在门口贴了驱邪的符吗？那个符在系统商城里算是一等一的昂贵物件，我都不用靠近就可以闻到那上面资本主义的芬芳。虽说我现在勉强算个人，但以前可当了挺久的厉鬼，谁知道我会不会在踏出房门的一瞬间被当场超度啊？但这些话我只能在心里逼逼，根本不敢在黑云压城面前说出来。这小崽子已经不是我最爱的小崽子了，他现在是手握着我生杀大权的大佬，既然能给我变出腿，多半也能直接给我变没，指不定他把那个什么独一无二的特殊道具安在我身上，也是为了方便得到罢了。黑云压城还搁我旁边，跟我的头顶深情对视，那眼神真叫一个直接，我头都不抬就能感觉到他那灼灼的目光。我不是那颗杀不可辱的人，能活下去谁想死呢？我深吸了一口气，在心底把剧本盘了个2-3遍，非常入戏的望着黑云压城，毕竟马上就要结婚了嘛，我觉得出去不好。你们都是现代小孩了，不知道我们那个时候都是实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。婉婉，你能不能少装？我尴尬地收回了情意绵绵的眼神。那什么，我这也是本着顾客就是上帝的服务宗旨。更何况你看起来还是我数据血统上的小半个爹。后半句我没敢说出来，默默咽回了肚子里。黑云压城意味深长地扫了我一眼，大大咧咧坐在了我身边。
谁能想到，曾几何时，这个崽子被我摸一下肩膀都会脸红。有这个演技，你小子直接出道去当大明星不香吗？何必跑来为难我这小小 NPC？ 我现在就是个绝望的社畜，怒火滔天的社畜。你现在这样子，跟以前内测的时候简直一模一样。我眨了眨眼，有些迷惑地抬起头。内测？我内测的时候就见过黑云压城了吗？不可能吧，我这么喜欢这张脸，这要是内测就认识了，不可能想不起来啊。你整容了？我试探着伸手捏了一下黑云压城的脸，收获了他冒着黑气的眼神后，迅速缩回手。黑云压城嘴角落下去，似乎压抑着一丝失落。我一时之间竟然有点不知所措。不是吧，黑云压城拿的剧本是不是跟我不一样啊？不知道是不是受了黑云压城那句话的影响，我当晚真的做了一个梦。梦里是一对缠绵悱恻的小情侣，两个人的互动那叫一个腻歪，是在电影院放映的话，我只能给打5分的地步。如果那对男女主的脸不是黑云压城和我的话，这真的是梦吗？还是说是我的记忆呢？可惜还没等我分辨清楚，这个梦的剧情就急转直下，我也猛地从睡眠中惊醒。轩窗外虚拟的月亮皎洁又明亮，就像梦里我和黑云压城的过往，美丽浪漫，但是难以分辨真假。我在床边枯坐了一晚，只是端详着那轮明月。太阳升起不久后，孔石被黑云压城推进了房门。我和他对视一眼，看到他眼神中充斥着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，你还不相信我，这一行大字，你说的都对。我默默向他投递了这样的眼神。黑云压城并没有插入我们谈话的意思，把孔石留下就又走了出去。孔石撇了撇嘴，往我身边躲了一下，显然是对黑云压城没有一点点的好感。林婉啊林婉，你怎么还是沦落到这个地步了？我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只能僵硬地转了个话题。话说黑云压城抓你来做什么？总不至于要用你逼我和他结婚吧？我又不可能拒绝。孔石翻了个非常不雅观的白眼。老子来做你们爱情的红狼？说实话，有那么一个瞬间，我真的以为是黑压神抓他过来的途中不小心打坏了他的脑子。孔石扫视了一圈我的屋子，还是选择坐在了我床上。他神情十分认真。我现在要跟你讲一个故事。很久很久以前，这个有一座山，山上有一个洞窟，里面住着一个女 NPC。你说的这个女人，她姓林吧？我忍不住插嘴吐槽。孔石狠狠瞪了我一眼，我举起手摆了个投降的姿势，示意他接着往下说。这个女 NPC 呢，她因为刚刚觉醒自我意识，所以状态有点不稳定。结果内测结束数据清除的时候，她不知道为什么被卷了进去，就忘记了一些东西。我有些头疼的比了个暂停的手势。不是，你来帮黑云压城游说，我也不至于编这种瞎话吧？咱两个都是一开始就在这里的老人了，我对你的记忆可从来没有过任何断层。你想编也得讲究基本法吧？我清晰地看到孔石咬了咬牙，随即变回了原形。说实话，孔石的尾巴毛挺漂亮的，但他总说我看着他尾巴的眼神很恐怖，所以不愿意在我面前变回原形。可还没等我多欣赏2秒钟，那个漂亮的大尾巴就扇在了我脸上。孔石，你小子，老娘现在就把你杀了！那只白痴孔雀扇完我就跑，飞速躲到角落，变回了人形。你才是脑残！林婉，你想清楚，你的记忆哪里没有断层了？你记得内测的时候给我过生日的事吗？一瞬间，好像有什么东西突然闪过了我的脑海，我动作一顿，皱起眉头。你的生日？我明明记得呀，那天我还和我干了什么来着？脑海中好像有一段无法填补的空白。我迟疑地摁住太阳穴，第一次发现自己的记忆竟然有这么大的漏洞。昨晚的梦突然闪回我的眼前，我暂且压下心中的烦躁，拍了拍身边的位置，你过来说清楚。孔石过来的时候又变回了孔雀，他把大尾巴摆到我面前，有些别扭地别过头。刚刚就看你一直盯着我尾巴，这次勉强允许你摸摸好了。我毫不留情地捋了一把那蓬松的尾巴毛，心里松快了些。行了，不用你安慰，说吧。其实也没什么可说的，就是内测重置数据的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你那座山出现了失误，差一点被夷为平地。估计是因为不稳定吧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，毕竟游戏里当时只有你和我2个高智能 NPC， 数据又挨得那么近，会形成锚点也不是不可能。那个坏脾气的小子，他应该是官方的工作人员吧？你们俩之前就暧昧的要命，那个时候你也跟现在一样，3天2头跑过来炫耀他给你送的礼物，还把他带到我的生日会上来。我本来以为你会申请仿生身体，把生活重心移到那个世界去，结果不知道为什么你拒绝了那小子给你申请身体的表格，非要留在这里，结果内测之后就出了事。其实我也知道你为什么不愿意出去，无非就是觉得我们这种 NPC 根本不可能融入世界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我也没去劝你。但现在我觉得不一样了，那小子对你执着得很，你们如果能一直在一起，融入那边的世界，对你来说也不是问题吧？孔石看着我失魂落魄的模样，好像还想说些什么，但还是沉默着离开了。我思绪一片混乱，比起那些感性的情绪，一句大写加粗的原来我才是过错方，深深刻在了我的脑海里。门外很明显的传来黑云压城的气息，我抬手压住胸膛，那里和以前不一样了，现在随时随地都鼓着心跳声，不再是一片死寂。
一种近乡情怯的感觉忽然击中了我。我深呼吸了3下，抚摸着有些粗糙的门框。黑云，我们谈谈吧。如果我知道这个狗崽子会毫不犹豫地推门进来的话，傻子才会把额头抵在门上装深沉。我揉着额头上的大包，眼泪汪汪地等黑云压成买红花油给我。那些玩家用的加血药水对我都不管用，像红花油这种几乎没什么人买的药酒，反而能正儿八经的起效。我忍耐着药油刺鼻的味道，一边被辣得眼泪直流，一边毅然决然地立马开口。我好像能稍微想起来一点点了，但真的只有一点点。我知道，我可能一辈子也找不回那些丢失的数据了。我知道，即使如此，你也愿意爱我吗？再怎么说，这句话也有点太矫情了。我犹豫了片刻，还是选择咽回肚子里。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黑云压城好像从来都是这么坚定，我觉得鼻子发酸。如果不是此刻他手上的红花油味道太难闻了的话，我一定会感动的。我和黑云压城还是筹备上婚礼了。成婚那天，我重新摸出了那只凤钗，悄悄插在了满头珠宝中不起眼的角落里。孔石一大早就从妖山跑来了，手里捧着一大束漂亮的孔雀羽毛。我凝视着孔石因为短了一大截而显得不伦不类的头发，决定把记仇本上的账给他扇一扇。他眼泪汪汪地把那捧羽毛塞进我手里，不知道是在哀悼他可怜的尾巴，还是在此刻生出了娘家人的苦涩。我看着他一把眼泪一把鼻涕的傻样，难得露出了一个温柔的微笑，拍了拍孔石的肩膀：“老孔，谢谢了。”孔石硬在我身边赖了一会，直到黑云压城黑着脸过来提溜走了他。嗨，毕竟是伴郎，再害怕黑云压城也不能在我这赖着不走。而我的伴娘嫣然一笑，也从刚刚就躲在黑云压城那边不愿意过来，正好借着这次交接，被黑云压城直接推到我这来了。我和黑云压城对视一眼，彼此都生出一种交换人质的特殊情感。他好像看到了我头上的凤钗，眉眼弯得格外好看。那个李女侠嫣然一笑，似乎受不了我阴恻恻的笑容，主动过来跟我搭话：“之前出卖你的事，不好意思哈。”我默默召唤出大镰刀，仔细擦了擦他久未经血的刀面。嫣然一笑，一下子窜出去好几米，速度和他庞大的体型形成了鲜明对比。我噗的笑出了声。行了，黑云都告诉我了。他说你俩是发小，你可怜他追妻心切才把我卖了。嫣然一笑，似乎松了口气。她也是个大大咧咧的姑娘，走过来一屁股坐在我旁边。那你还故意吓唬我？诚心的是不是？我吐着舌头做了个鬼脸，把镰刀重新收了起来。嫣然一笑，跟我低声吐槽起黑云压城那些追妻的骚操作。说着说着，突然话锋一转，对了，你知道那个什么独一无二的道具到底是什么吗？这句话萦绕在我的脑海里，直到黑云压城牵着我的手走上红毯都挥之不去。可恶，总感觉有点害怕。这小子不会准备把我杀了拿道具，然后再跟变回鬼的我过日子吧？这个想法掠过脑海后，我看着黑云压城的眼神都复杂了起来。终于还是忍不住在切蛋糕的时候凑过去问了一句：“喂，我身上那个特殊道具到底是什么呀？”我话出口的一瞬间，蛋糕刚好切到底。与此同时，一声熟悉的铃声在我耳畔响起：“叮咚！恭喜玩家黑云压城获得本服唯一特殊道具，专属跟宠厉鬼临晚成衣哦！”黑云压城瞬间攥紧了我的手。我猜这小子应该是怕我下一秒就把蛋糕刀砍他脑袋上。跟虫，黑云压城同志，我们聊聊。黑云压城轻咳一声，摆出了以前那副小狗狗的模样。婉婉别怪我，官方不承认和 NPC 的婚姻关系，我不得已才选了这个的。说完，他似乎是看我表情依然阴森，又加了一句：“你的仿生身体申请快通过了，等出了游戏，咱们就能结婚了。”我温婉一笑：“你小子别想了，等明天我就去退回身体申请表。老娘不跟你过了。”